蔡英文提名大法官不但狂挡国会改革，甚至还搞违法释宪，党立法院通过的法案被骂翻。而如今高等法院院长高金芝在接任司法院首席幕僚秘书长前夕，竟爆出了职场霸凌女法官。高金芝公开直指女法官未结的案件问题很多，更在对方小孩生病住加护病房时，竟然呛瞎说就是你个性这么急，你女儿才会这样，让女法官身心受创，至今已经接受8次心理咨商。如果司法院现在连霸凌零容忍都做不到，连女法官都会被霸凌，请问人民怎么信托他可以主持司法的公正？司法院罕见指定业务检查女法官尚未审判人在审理中的特定案件，并要求说明。但是照惯例，司法院通常会针对已结案的案件进行业务检查，却挑选女法官未结案案件审查，也引起了司法行政介入审判的疑虑。而事后高金芝甚至还在聚会时点名女法官程序不合法，只要女法官想要提霸凌申诉，高金芝才亲自口头道歉和解，却还调侃对方：“我不知道你这么玻璃心。”你要让一个对属下有霸凌的恶鸡，那么这样的人给他高升，社会可能反对的啦。我想这个要说清楚、讲明白，而不是秋后算账。高金芝和司法院代理院长谢明扬被目击一同搭车外出，怀疑是要前往总统府面试。而大法官谢明扬也被起底，过去不但帮蔡英文搞实质废死，这回还召开了违宪会议，把不同意见3位大法官排除在外，党国会改革违法释宪。而在太阳花学运时，还痛批台大没有叫好马英九，甚至连卡管案联署他都有份，要求所有法官判处死刑要一致决。结果违宪审查，他可以告诉大家，3个大法官不同意，你们给我滚蛋，变成是5个大法官全票通过。谢明扬就是民进党心目中最棒的一个洗地大法官，看家护院大法官，非常适任，对民进党来说。司法院回应，高金芝已经主动向该名法官说明以及表达歉意，也已获得该法官谅解，但爆出霸凌一事，还是让司法官生气，蒙上一层阴影。